报告市长，我是救援二组的分队长林静雅。那我们目前在地下室这个倒塌的一个建筑物的坑道里面，我们发现到一名的待救人员。透过视讯，新竹市长高虹安坐在室内，透过 5G 救灾专网系统，结合可移动式卫星和模拟救灾，演练现场人员互动。透过像我们这样子一个移动式的卫星的设备，能够及时让我们的救灾能够最基本的通讯功能要维持。我想刚刚透过这样的演练，大家已经可以感受到。新竹市透过申请国家发展委员会计划征案补助，借由消防局历年救灾经验及提供试炼场域，与国内外科技大厂英特尔、微软、和硕联合科技及声波通讯公司联手合作，研发 5G O-RAN 专网结合可移动卫星之数位韧性通讯系统。这计划也获得2023智慧城市创新应用优胜奖项。它事实上是的确可移动，这个跟过去的救灾的平台有很大的差异。透过 5G O-RAN 它本身是一个非常提供高频宽低延迟然后这样子的一个能力的一个系统那所以我们可以让救灾的环境不只是语言，还包含了影像，还有各方面的这个资讯，能够提供让现场的救灾人员能够得到最好的判断那当然也就可以得到最好的效果。未来也许我们在台湾在新竹市在消防准备救灾上验证好的话，那未来也可以输出到其他的这个城市，或者是输出到其他国家，作为台湾之光软硬整合的一个非常好的典范。成果发表会场也说明，当发生大规模灾害或海底电缆因事故断线，造成电力及通讯中断时，透过这套系统可以提供可靠的网络快速连接，维持最基本的通讯需求，并结合卫星网络连接至全球微软资料中心，进行各式资料备份及整合，渴望大大提升灾害防救整体能量。新唐亚太电视林秋霞台湾新竹采访报道。